对，这个可以上，这个没必要，好吧？这前面那把那个谁那个招的。那我，你写的这什么花名？哎，兄弟，我们都有把那些演员都集中在这块，然后给话筒给他，所有人都有听到。就是这儿那人。哎，好，我现在去。哎呦，我不管你怎么样，就说把那个花莲都要倒到这边来。你给我公式，激光笔。